就看到越来越多的挂车在用这个机器人焊接，许多人就没见过啊。今天我就正好来到这个炼牛的工厂里边，带大家看看这个机器人焊接到底是怎么工作的。首先第一步，我身后可以看到有这些工人们正在操作，先把这个架子拼在一起，还是得先用手工先把它点在一起，把师傅们就从那边手工把它点焊在一起，组装好了以后，这个车架就通过上面一个横雕，从那边一直雕到这边，看到了吗？我身后这个架子，把这个车架放到这上边，然后输入好程序以后，机器人就会自动从前往后焊接。那条车架啊，从这个开始焊到焊好得需要一个小时，咱们就不慢慢等了，直接看一下我身后有一台这个炼牛刚刚焊好的一个车架，去那边过来进行了一个表面处理以后，看看它的效果到底怎么样。这个焊缝我们看一下，这边还有里边这个大梁下边的这个焊缝，整体看起来确实比较规整啊，比较圆润，比较漂亮，并且它的这个强度，我们不管是从他们这儿问也好，还是在网上查也好，强度确实也不错。那么这就是机器人焊接的这个生产线，不知道满足没有大家的好奇心啊？大家还有其他什么想看的，我们后续可以给大家拍一些。好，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